引起白血病的原因非常的复杂，目前我们还不太清楚。但是综合起来，大概有以下一些原因：一个是生物的因素，就是病毒感染。我们已经知道，成人 T 细胞病毒会引起急性白血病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物理的因素，就是辐射放射的原因，造成那个染色体的断裂会引起白血病。第三个，化学的因素，比如说解除有害物质，苯、氯霉素，或者是化疗药物烷化剂，或者是唑普酶二抑制剂，这些长期的应用都会引起白血病的发生。同时呢，还有一些遗传的因素，近亲结婚的或者是先天愚型的也会引起。那么白血病的发生呢，机制呢，目前认为有二次打击学说解释比较合理，就是说一类突变就是一次打击，一类突变呢，它是在信号通道的突变，这种突变呢会造成造血主细胞的无限增殖，抵抗凋亡，它就不容易死亡。第二种突变呢，就是二类突变呢，它是转录因子的突变，这种突变呢，使细胞不再分化，那么细胞停留在某一阶段，无限增殖，不再分化，就形成了白血病。